伫咧家己水上有一间专门做新种大仙翁仔以身躯顶基骨仔的工作室。目前第四代师傅也讲，这超过100年的工艺，唔但爱进步，而且也爱保存，才法度面对着中国火车病。一刀一刀，甲铁仔敲到尾啊，刀刷来，搁用火拿烘拿凹做大仙翁仔基骨的师傅讲，手工制作的大仙翁仔较有弹性，拍起来较舒适。即马大多数因拢是大陆转来，大陆转来用的竹仔拢是家己写，拢用的寸尺、用的高度拢是共款的。啊，因即马家己做的，规身拢平扣扣，该有的弹性因无互，因该有的弹性拢无出来。家己县水上这间大仙翁仔的工作室，到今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。第四代师傅讲，一仙翁仔做起来上少爱2-3工，加上搁爱开真侪功夫，所以手工大仙翁仔即马是愈来愈少啊。啊，以台湾即马搁有咧手工做的，应该剩2间尔。像咱咧规支竹仔，先落牛寸尺，牛咱来寸尺了，落剪的竹仔，这表面这垃圾拢爱洗起来，然后较后落破讲咱要爱5大板，然后落破，较落下，搁来落凹圆箍啊，豆豆甲扫起来。工作室表示，第一站因为疫情，就是较无咧闹得。大仙翁仔的订单加点有受到影响，虽然嘛有人找因做翁仔册内底的角色，不过因也是希望会当伫传统宗教文化的范围内底，继续来保存这项特制基骨的工艺技术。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。